我们曾经听过很多看门狗的事儿，但是你知道有一只看门鸵鸟吗？这个家住盐城的这个孙先生发布了一段有趣的视频。视频当中呢，陌生人闯入他家的鱼塘钓鱼，然后鸵鸟就飞奔上前驱赶，将钓鱼的人捉倒在地，还用这个脚爪子踩了他几下。其实当时是有好几个人到他这个鱼塘这儿钓鱼了，其中一位呢，这个是把他家院门拆开了，直接进来，然后被这个鸵鸟攻击。这个事情是很有意思的，这段视频已经走红全球了国际上的知名的这个社交媒体上都在疯狂转载这一段视频这个鸵鸟呢灼伤这个闯入的这位不速之客，应不应该承担这个法律责任呢？其实是根据我们国家的这个法律来讲，饲养的动物造成他人损害的，动物饲养人或管理人应当承担侵权责任。但是如果能够证明损害是因被侵权人故意或者重大过失造成的，可以不承担或者减轻责任。该男子未经主人同意私闯这个鱼塘，属于典型的自陷风险，所以孙先生自然是不用承担责任的了。Tell me pretty lies, look me in the face, tell me that you love me, even if it's